锵锵三人行，咱们这个周孝正老师啊，这个讲话呀非常的硬啊，但是你细一听呢，有他的理儿，但是他这个理儿啊又好像比较绝对。比如说昨天给咱们讲这个，说您的观点就是全国统一一张试卷，是吗？是，因为这可行吗？相对来讲是最好的分配稀缺资源的一种形式，就是不患寡患不公正。因为有很多穷孩子想改变自己的这个命运呢，高考是他们一个非常主要的这个形式，或者说这个道路。剩下我问你，分配稀缺资源，涨工资，原来的分房子，提干，评职称，哪一个有高考这么公正？对，在高考就是所谓的一考定终身，不对。但是一分考试定终身不对，但是一分考试定录取就对。为什么？你必绝对你有一分数线。对，那分数线，那么我为你多一分我就上，你比我少一分你就下。当然得有这事儿了，就跟跑百米的，你十秒九八你是冠军，我十秒九九我就是亚军。但是啊，你看最近这个考生家长啊，他因为这个江苏湖北的这个事儿闹的，我觉得现在这中国有个情况很有意思，就说每个人心里都有怨气，但是就找突破口。是吧？突破口呢，可能在300米开外，但是他都连起来了，他把他的气，你比如因为江苏湖北这个指标外调的这个事情呢，哎，大家又聊起来，就说考试卷难度不同。你听那段子吗？就最有名的，就是说，有人就说了，北京上海卷、全国卷、江苏卷，就打比方说啊，打比方说要考题，要是北京上海卷，就是什么题呢？就是说。这个开国大典是在哪一年？那要是全国卷呢，就得说开国大典是在哪一天？要是改的江苏卷呢，就得说开国大典不是开国大典，天安门广场上放飞了多少只鸽子？就是形容，就是说我们江苏考生考题那么难啊，说这也公平吗？哎，你觉得啊，这个在中国历史上，比如说他们就讲北宋的时候，欧阳修。和这个谁啊，司马光，就司马光砸缸的那位，就发生过争论。对，因为一个是北方人，一个是南方，山西人是吧？哎，欧阳修就主张，就是周老师这主张，对，就是统一一张试卷，对吧？达到水平，按一个分数线取试。但是呢，欧阳修的这个公平，不是司马光的这个公平啊，叫逐鹿。鹿那个时候指的就相当于咱说这省啊或者什么的，就是说北方的。经常要去打仗啊，那在北方人外族入侵，就是北方人给你打仗啊，那你要是按这个高考分数线呢，会导致北方的这个士子们呢，哎，选拔不出来，所以说当时就发生过这种争论。嗯，所以你就看出来了，这个高考表面上是一个教育问题，实际上是一个政治问题，而且是一个你看贯穿一个历史那么长时期的一个历史文，你看我们都一谈就谈到那个北宋时期了，对对对。然后我那天看到一篇文章，它还更有意思，它就讲到，其实就是说这个中央政府，就是说就用行政权力来干预这个就是高等教育，当然咱们现在用高等教育，就是干预这种人才选拔，实际上从东汉时期就开始了，它是当然叫举孝廉嘛，就是你们这一群人超过比如说20万人。你就可以特招一个，用咱们今天说你表现好你就可以特招一个，所以他那个要追溯起来，就是从东汉时期就开始来干预了。然后你看有讲到这个明朝不是也是因为这个多收了那个南方，全收了南方，北方就不干了嘛。然后说后来也是从那个时期分成了南北卷，南方一张卷子，北方一张卷子，说后来又增加了一个叫中卷，就是把什么四川呀，什么好像贵州啊，就变成了一个需要指标的地区，对对对，说大概比例是南是55比35比10，就是南是55，北是35，中部是10，就是说它一直是一个搞不定的问题。钟老师，您看您在大学待了一辈子哈，是一辈子半辈子啊，我就是说，您觉得是北方的考生是干嘛？智商和南方的有区别吗？没有，因为中国呢，从这个49年以后吧，基本就是一个，有一句话，我们都是来自于五湖四海，为了一个共同的革命的理想或者目标走到一起来了。所以说，你注意，在这个比如说四野，原来是东北野战军一直打的海南岛，嗯啊，完了之后几方面军，比如说长征从南方啊这个江西什么的出发，一直到了。陕北，对吗？他以就是通过这百年，我们叫四件大事嘛，革命、战争、运动，到了80年代以后叫建设，
那前面的这个革命战争运动，基本上我觉得混得可以了。你比如说我的学生混得可以了，把人口混得可以了呀，对啊，是吧？你比如说我的学生里头哪有说你能够说北方人、南方人，他哪儿都有。我跟你说，甚至他爸是北方人，他妈就是南方人，你说他什么人吧？那为什么你要现在人都说你要统一一张试卷，中西部的肯定考不过江浙的，不一定，不一定。那你看出题的人是什么人，如果出题的人他比较全面的话，他会照顾到全国。所以说以前我们叫统一出题，叫统一试卷，后来不成。为什么统一试卷不成呢？因为都是一个题。当时山东青岛了三个高中生状告教委会，说为什么教育它不公平？为什么我们山东青岛得比北京高出70分，我们才能考同样的大学、同样的专业？哎，那么这个问题其实很好解决。你山东跟北京差70分，明年你差60分，后年你差50分，七年以后分数面前人人平等，这就是改良嘛，你慢慢来啊。他不这么干，他怎么干？他说我不统一出题了。原因很简单，因为掌权那些人的孩子大部分都在北京了。就是他们孩子要不然就笨，要不然就是不用功，要不然就俩都沾上了。但他需要特权，他要享受优等教育资源。哎，后来呢就是各省出题了，后来又不行了，又说咱们几十个省咱们一块出吧，他在那折腾。所以为什么胡锦涛总说有三句话，前一年叫不懈怠、不动摇、不折腾。他就在那折腾了。他为什么要折腾呢？寻租理论。我有权我就得拿权力去寻租，设租，就跟我有房子似的，我不能空着，我得租出去，租出去我就收钱。这叫权力寻租。你看他为什么老这么折腾？你比如说像这次说这个放这名额，其实你完全可以用改良的思路，说今年咱们放1000，明年咱们放2000，后年咱们放3000，对不对？你给他慢慢的来，对不对？这样的话呢就没有这些问题了。所以说他折腾，关键就是折腾。他为什么折腾？腐败，就是这个意思。反正我就觉得这次啊，好像就是几方面争议也很多，就是。比如说一些教育学家出来也说了，原来啊这是一个复杂的咱们很难说得明白，只有周老师能说清楚的问题，就是说每个省啊录取多少，这个什么考生的基数多少，它是跟这个考生的数量，什么过往的记录，教育的资源，甚至是学校的资本，就是你这学校花的是谁的钱呢？用的是谁的资源呢？跟这个好像一大堆的问题都有关系。比如说这次江苏湖北的这个，你可以看看这个图片啊，这家伙这上门口示威去了，为了孩子，你看这家长们，哎，你看，就高考外调38000，这说的江苏教育牛大，呵呵，你看。就是说这江苏人，你怎么这么大方啊？这个考生家长，你再看下边。教育公平，反对减招啊！江苏学子期待教育公平。再看下边，你看这又地域，你发现没有？聊的另一件事了。湖北产的粮调走了，发的电调走了，喝的水调走了，现在连湖北家长和孩子的希望也要被调走了。你再看，好，这也有意思了，就是家长们甚至说呀，为了咱们的孩子，咱们啊。江苏的成年人都报名参加高考，全家出动，咱们呢这个小高考得个 C， 高考当天去考个低分，用行动来拉低江苏的录取率，明白？这家长们的苦心，说如果高考人数增加一倍，高校名额肯定增加，然后呢我们这些家长都考这么低的分，我们的孩子录取的机会不就大了吗？这是气话了，我觉得这是气话。这个从另外一个角度是说明什么，就是他这个高考背后实在是这个里面牵扯的利益和里面涉及到的这个原因太复杂。你看他比如说他是因为说江苏和湖北的这个高考录取率比较高，所以要给你调低，大概也是这么一个因素吧。那我看那个江苏也有些抱怨说，因为我们为什么我们这个录取率高，我们忠实执行计划生育政策，我们人口少，那孩子人手少，所以他那个录取率就高。那么有一些省他不遵守啊，他人多，他当然录取率就低啊。那么所以他为什么家长要冲这个分母是吧？那我们人太多了，我录取率低了，你就给我多名额。我今天还有人聊呢，那新疆网友聊了，说啊，不给我指标给我们，哎，在你们江苏也弄一核试验基地啊，我们的原子弹都在我们那儿实验呢，我们有付出啊，为什么不照顾我们呢？
也甚至也有人说公平不一定公正。对，因为现在就是把这个公平正义合起一块儿叫公正，这是对的。所以我们一再说不患寡患不公正。我一再说高考它是个稀缺资源分配的问题。对，有人说我多办好大学，完全不是这么回事，那是所答非所问。你的好大学多了，比如100个北大，那100个北大它又分出来，北大一分校、二分校、三分校，它又有了差别了，差别它总有。所以说我们就说不公正。我一再说嘛，你马拉松冠军就一个，你就得跑，也累死你，累死谁让你想当冠军呢？对不对？对，但是原来高考那是统一的，统一高考它不会调一些资深的老教师。你比如说我们北京四中的，我的语文老师叫顾德熙，顾老师，资深的教师，我就跟他们探讨过呀。那个顾老师就说了，说我们教了几十年的这个语文，我们不是素质教育啊，我们教的你们都是应试教育啊。不，人家老师就不同意，什么叫素质教育？我们教的都不是。哎，但是呢，你现在只要一考试，我就有一个指挥棒。比如说你考语文，那我就教语文；你考，比如原来考生物，我就教生物。那你不考生物了，我还去教生物。哎，你们考什么，我就不教什么。这人家说，谁敢把孩子送到你这儿来啊？你说我素质教育，我搞素质，但是素质教育有没有评价体系啊？什么叫素质？你先说清楚，什么叫素质？比如跑跳投算、弹钢琴算，那老师就教这去了。所以有了素质教育，他也不能来替代所谓应试教育。为什么？你考什么？我就去教什么，对的，你有素质教育的，所以素质教育跟应试教育完全不是一个概念的事儿。但是你觉得脑子比较混乱？你觉得目前应试教育也是必要的？当然，它分配稀缺资源就有残酷性，谁让它是稀缺资源呢？对不对？你想想，比如说跟他学没学到什么东西没关系，不是你学什么东西，那老师他教什么，他有教学大纲，那教学大纲将来高考他考什么他教什么，教什么你学生就学什么。为什么你还要将来参加高一级的教育？比如你初等教育你要中等你要高等你要研究生，你还有硕士还有博士什么的，对不对？他这是你只要是这个有这种竞争的功能，有这种分配稀缺的功能，他就有残酷性。所以有人老说一考大学有人就自杀，你不考大学他就没自杀的吗？你不是功能没推荐，那是叫贫下中农推荐，你以为那时候就没自杀的吗？你明白吗？他这个问题就是你怎么来解决一个稀缺资源的分配越来越公正。比如说考北大，北大他调档，原来有调档，就是我要100个，我招100个，但是我要调120个辅班。为什么这120个我可以招任何一个，我不见得招那分高的，我招那分低的，我说他素质高，你怎么办啊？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个1:1.2的这个调档就是腐败的温床。我们主张什么呢？抓阄。如果你真要招，你要真要调120个档，你要招100个，那120个不都有资格被你招吗？抓阄不就完了吗？哎，太简单的事了。有人提出来啊，就是说啊，高校自主招生这个题这么腐败能自主招生？开玩笑了，我告诉你。那我给你讲一个，就说到这儿，就是。也是讲就高考肯定是计划经济最后一块堡垒，为什么大家这么紧张，就现在就说了，你社会阶层越来越固化，你农家子弟他唯一一个升迁的一个渠道可能就是这样，还是最后一个那、个公平的机会了。但相反来讲，就说放开就是叫自主招生，我觉得咱们也上次也说到人大那个招生处长可能那一大部分钱就是因为自主招生的这一块拿掉，因为你说自主招生你给他的权利，他怎么来评价你是不是一个优秀人才。然后我记得我以前还采访过一个就是华人的孩子吧，然后他因为比如说某项运动好，然后他被一个常青藤大学的一个学校录取了。他当时给我讲一个例子我印象特别深，他就说比如说他是某一项运动，比如说打网球吧，那么很多都拿名次，比如说少儿组什么都拿名次，但是他们都要到，当然家境条件都比较好了，都要到一个比如说布朗大学，随便举个例子，他要让教练来评估，教练要给他们打评分。哎，我认为这个是比如说50个孩子里面我可能这个体育生就是5个，那么教练他就要跟教练谈，跟教练约时间，然后教练看他比赛，然后他就说他们怎么来安排教练观摩他的比赛，然后教练给出一个最好的意见，然后呢你就录上。我当时听我说这在中国这个可操作的空间可太大了。对。因为更没法保证你跟教练咱们就说你私下勾兑，因为这个是太主观的意见，谁好谁不好，名次都是一样的，谁好谁不好。所以我觉得这个还真是在中国你不敢放开，一放开那
那操作的那个想象力呢，这实在是太大了。所以几千年来还是科举，你不相对公平是吧？它是最不坏的，在中国最不坏的选拔人才的制度。对，你知道我们啊，我是北京四中66届高三五班的学生，在50年以前，在66年的大概是6月多份，文革前最后一批是吧？啊，对呗、嗯。我们班出头，还有女一中高三四班出头，搞了一叫废除高考倡议书。我就是那班里的一个同学，但这件事儿不是我组织的，但是我、哦、还曾经倡议过。我沾包，因为我是，因为落款啊，就是北京四中高三五班全体同学，北京女一中高三四班全体同学，我是全体同学的一个。但这件事儿跟我个人没有关系。那什么叫张铁生？对不对？感召是吧？废除高考倡议书什么意思？高考不好，这个不好，那个不好，怎么办？就废了。后来中央就批了，废了就废了，一家伙废了10年，你知道吗？哎、是，你知道吗？那您就向这些人道歉了，这十年刀这么多人。对啊，对，所以说，所以当时废的时候，那些主张废的人也没打算说废10年或者12年，是打算放一个长长的暑假。哎、没想到一停就刹不住车了。我问你，废除高考10年，给中国的这个人才带来了什么？毁灭性的打击啊！后来就变成了工农兵，后来就变成了平安隆冬推荐了。哦，你以为推荐就那么干净啊？再说了，平安隆冬推荐有一个统一的指标吗？你明白吧？所以说后来就后来邓1977年8月8号，我们叫7788会议，邓小平7788啊，就好记嘛，7788，1977年8月8号，邓小平召开科教座谈会拍板，后来华国锋也批准了，叫做恢复高考，尊重知识，尊重人才，这才恢复了高考。所以说，这个像我就是77级81届。就是恢复高考第一批，实际上我应该66年我就上大学，一家伙就耽误了12年，甚至于耽误了14年，对不对？你们想想，对，所以说我们都走过这个，所以现在就批判应试教育这个不好那个不好。你以为我没批判？50年以前我们就批判过，那么有行为，而且我们写一个倡议书，报了最高领导人，最后领导人一批就把高考给废了，废了怎么着了？后来又恢复了。你知道吧、哎、所以说这都是一个重要的弯路、他们有多人有好多人就是义正言辞的批评高考应试教育，你来一好的，你给我来一好的，你来成一个平安隆冬推荐更麻烦，我跟你讲，你知道就是。所以现在我一再讲，现在分配资源比较公正，或者说最公正的不就是高考吗？剩下题干、买官卖官、评职称、分房子，原来包括涨工资，哪一个有高考这么清廉呢？所以为什么这些人要打着旗子呀？因为他明白这是他的孩子的，在极少的公正的竞选中竞争中，他是这一个，所以他非常重视这事儿。为什么愿意看比赛啊？我们有一个体育社会学家讲过，为什么喜欢看比赛啊？那就是用一个比较公平的比赛来慰藉调节不公平的人生。这个意思、哎、说得好，说得好，你知道吧？他比赛他表面上他是公平的，对不对？得让我去广告了吧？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说啊，我看着这些数据公布出来的数据啊，实际上啊，这个参加高考的人数在减少，在某些省。后来说，人说为什么呢？说相当一部分送孩子的上高中就到国外读去了，对吧？然后呢，一方面是在减少，那么有关的这个教育部门或者说高校呢，它实际上现在有些时候就招不到学生。派任务去招学生。你比如说这次，就说家长们这次特别不高兴啊，可是呢从数据上讲，比如说江苏湖北它的录取率啊，不说这比去年还高，比去年的机会还高高，那么为什么这些家长说，哎，你江苏掉38000，湖北掉40000，他们就更生气，他们不高兴呢？他实际上其实这次问题的核心还是说一本的录取率。嗯啊，他就说你实际上你看你录取率高，你实际上包括三本大专，那很多现在就是说，因为大学录取率，我们那个年代是那周老师年代更低了。我们那时候就真的就是说，你大学生你考上大学，就意味你可能就进入一个准精英阶层了。你工资、你工作、你的社会阶层就明显的差异了。现在你坦率的说，你考一个三本，考上一个大专，你实际上只是把你的就业压力，你把你的就推后到几年而已。所以现在很多他招不上来是指三本的这些学校，你一本竞争还是很厉害，而这些家长们。
之所以耿耿于怀的，他就是认为你一本的这个录取率比较低。你看江苏，他就说你人越来越少，那个我们考生少，但是你那一本录取率很低很低的。然后呢，所以现在我看他们好像那个教育厅还是教育有什么表个态，是说我们转的名额是三本的，这个就大家放心，不影响你们。实际上我是觉得也是在这个来缓解这个矛盾。所以这个问题还确实是很复杂，这个。而且即便是北京的考生也不服啊，说你们全国好像都觉得我们北京考生特滋润是吧？我们也是每天晚上十二点以后睡觉，早上五点钟起床啊，也是这么苦读啊。就是在任何一个地方，你要想上到最好的学校，都是个很要命的事儿，很较劲的事儿。是啊，这就是所谓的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他是站在他自己的立场上。你比如说北京现在。北大清华包括人大也受到竞争了，那香港啊，人家香港本科生就来了，就招你了，原来不让招，那现在让招人给奖学金多啊，人一给好几十万，是，对不对？本科生就给你好几十万，每年那个状元基本上都被香港那个港大什么招。对啊，对啊，所以说他是这个那个，至于说这个你刚才讲的这省，他的期望值很高，就是说虽然我的高考的这个率升学率已经比去年还高了，但我的期望是更高啊。真是这这么回事吗？对吧？哎，所以说他总是他有不满意的这个地方。所以我觉得作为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既然你有个宪法面前人人平等，那你就是一个统一的国家。一旦说你反分裂，不能搞分裂，那怎么办？所以说你就不能说我一个省以反分裂法的名义高考应该统一试卷，对，就得统一试卷，统一试卷不要紧，统一试卷我每年我有各行各业的这个。教了二三十年的这种老师，包括就相当于教育家，刚才我举的我们顾德熙老师那就是教育家，这种人北京有，上海有，他们也有，从全国招来，他们出题呢，他们就会平衡，哎，今年不太平衡，明年他们就与时俱进，那这些人都是教育家嘛，对不对？所以说不会出现说我就偏北京的，或者我就偏浙江的，没有那个事情。我跟你说，人家这些老师，像我们这些老师都是非常好的人，为社会公正的人，人家好。现在你想想，你为什么不能全国统一招生啊？为什么不能找一小部分教育家出题啊？就是用两小时，我就出一道题，把你的知识能力我给你评价出来。所以我们叫教育评价体系。所以老说应试教育什么什么素质，那都是糊涂话。他们一般来说呢，比如说东部地区经济发达地区信息也比较广，没那么封闭，而且教育资源也优势，这不是一两天一两年这西部就能赶上来的呀。不是，这东西它有一个过程。你比如说明年后年全球无限免费互联网怎么样？世界大同了，世界大同了。再过一两年，你是新疆怎么了？你那手机就上边就有同步卫星，你就可以接到，而且是免费的。讲是美国打了几个卫星？不是，今年3月27号，国际上有一新闻说，今年6颗卫星已经试验成功，技术没有问题，技术没有问题。那么推论呢，就是今年、明年，最多后年。那什么叫你边远地区啊？你是交通，你是边远，对不？不容易。可是信息啊。手机现在是7亿个手机至少，对不对？所以说你新疆你就没有手机吗？你打开手机，我告诉你，免费无线互联网，你什么不知道、啊？对不对？那你不能够再用老眼光看。哎，反对意见，反对意见啊！不是，我是觉得真是在现有情况下，你因为已经是这样一个局面，就是它那个地区差异太大，然后再包括我们的这个还有一些什么不同种族不是不同民族的问题，我是觉得你现在还是需要去可能人为的这个调剂，还是需要的。但是呢，现在就是问题就是说你先变化情况变化太快，就像说北京的，现在我们以前也做过一些教育的一些新闻，很多比如说像北京这个什么一些。他都叫什么国际部，很多孩子在高二高三就上了国际部，然后呢一半的学生上了国际部出国留学，然后再保送5、6个北大清华的，一个班剩下10几个人高考，他录取率极为高，那你这时候还不调节，我就觉得那无怪乎别的省人家有意见。所以我是觉得不能再用拍脑门就一刀切10%几的名额，10%几的，就是你还是要现在是需要工作做得更细致，更结合细节。我也有点不理解这个北京天津呢、如此明显的这个优待。上海。还有上海，上海听说还有外调2000个，还有个指标说北京天津一毛不拔呀，
你知道这如此明显，为什么可以？你知道还有一个情况，比如说我们每年还要招一些学生进来嘛？对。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公开的哈。你如果消化两个外地，因为要进户口的，你要消化两个外地的户口，你就要搭一个北京的户口的。哦。这我不知道是什么规定，这个是不是要维持当地的稳定啊、安定团结啊？其实你们其实这些问题啊，建国的先贤，也就是说我们建立中华人民国的这些老同志们，人家都想到了。所以为什么一建国就叫新疆维吾尔自治区、西藏啊自治区？什么叫自治区啊？自治区的一把手必须得是本民族的人。现在你去看看去，哪个自治区不是什么汉人是一把手？关键在这儿呢，这些问题人家早就讨论过，不是说这人没有考虑过这问题。关键是你不这么干的，你考卷是吧？应该自己出考卷是吧？你说北京让出指标来难度在哪儿呢？特权就是北京人没跟你说吗？有权的人他孩子又傻又笨又不用功，不是他意思，他就需要特权来让他孩子上好大学，不就这点事儿吗？哎，这不是教育部定的吗？是啊，教育部就不就在北京吗？教育部的官员很多就住在北京啊。行行，维护首都的安定团结，所以你劳动力你要多吸收。